手电钻电池，南威的16伏的4串的，这是清源粉丝寄过来的。这个电池是已经故障了，这个电压只有2伏。一般这种的保护板是不容易坏的，坏的都是这个电芯。我们把它拆开，全部更换。这种电池呢，有一些是后面有螺丝的，有一些是卡扣。那么怎么分辨呢？哎，我们摸这个地方，如果是个圆的，它就是螺丝钉；是个方的，它就是卡扣。卡扣的话，我们就要撬。这种卡扣的可能会有一点不好撬。啊，中层的呢是很难搞，这个还行，这个还挺好撬的，应该是差不多了，就是这样的。啊。就这样子出来了，然后拔出来就是可以的。看看这个电芯，这个电芯呢，2000毫安时的，比较轻啊。把它打开，直接拆。我们先把保护板拆下来，电烙铁先拆2条串线，然后呢，电烙铁取下正极，这里是正极、负极，这个是第2串的连接。加热焊锡，抬保护板，啊，可以了，出来了，负极。保护板就完美的拆下来了。这个是原来的电芯，我们把它拆下来，要用这个支架。我们看一下电压是不是有电芯故障。啊，这个就坏了啊，0.5， 0.6， 0.5， 0.5，这个等于就是这4颗电芯全坏。这个是我们用于替换的电芯，三洋的大红袍，就是进口品牌三洋，3颗容量3500毫安时，这个是拆机的电芯，不是全新的，是旧的。然后呢，所有的电芯是检测过容量的，没有问题啊，是足容的。那么我们就用这个来进行组装。保护板比对一下正负极，这边是负，那么这个作为底下，我们就要这样子，负极、正极，然后正极、负极。那么电芯的排列就是这样子的。连接片是我们手工剪的，我们现在来焊接，分清楚这边是负极、正极。那么我们这个连接片这样子，差不多对在中间的位置就可以了。然后这里是第2串的连接，比对一下我们这2个位置差不多。好，连接的是1、3串。电芯就是这样焊接完成了。然后我们现在安装保护板，要先加装这个缓冲垫，这样子感觉不太妥当，因为下面没有绝缘轻合纸，要做防护的，不做防护不行的。再贴上1层绝缘防护，差不多。我们先焊锡加固，把这个保护板摆正，先固定好，然后再焊后面。好，现在焊接串接线。整个电池呢，我们就是组装完成了。万用表检测它现在是不是好的？先测未过板电压，在这里14.84过板14.84，它板前板后电压是一致的，那么这个说明放电是没有问题的。然后我们看一下每一组电芯的电压，第1组在这里3.707，然后第2组3.707，第3组3.708，第4组3.707，压差是0.001，它这个压差非常小。测试充电，直充，不行，充不进，电芯没问题，装上机器试机，放电没问题，充电充不了啊，这种情况下是保护板故障，需要换保护板。原来的拆下来，线没有接错啊，这个是确定的啊，这个是 B1 接这里的，没有错，这个板换下来了，新板，全新的板一样的，这个坏了，换这个。好，再次测试充电，红灯，现在是可以正常充电了。装上外壳测试，装机测试。好，没有问题，没有问题。这个电池呢，它现在就是更换电芯完成，本来是故障的，现在呢容量变成了3.5安时的大容量电池。好，感谢大家观看，感谢清源粉丝支持。